感冒了，你的第一反应是什么？喝板蓝根，吃消炎药。停！医圣张仲景在1800年前就警告过，这可能是大忌。《伤寒论》第6条明确提到太阳病，发热而渴，不恶寒者为温病。看到了吗？只有不恶寒、不怕冷的温热病才适合用寒凉药。80%的感冒一开始都是风寒感冒，核心病机是寒邪数表，典型症状就是怕冷、浑身酸痛、流清鼻涕，寒气将人体毛孔锁住，内部热量散不出去。这时如果你滥用寒凉药，就相当于在身体奋力抗寒时从背后泼了一盆冷水，从怕冷变成忽冷忽热、口苦咽干，再变成长期咳嗽鼻炎。这就是《伤寒论》说的辩证，物质导致病邪从体表植入内脏。很多人的慢性鼻炎、反复咳嗽甚至过敏，都是一场感冒被治坏的后遗症。那该怎么办？教你1分钟分清感冒的症状。1. 风寒感冒，怕冷无汗，身痛伤寒论太阳病，项背强解，无汗恶风，葛根汤主之。2. 风寒感冒，怕冷有汗，怕风可用风寒感冒颗粒，伤寒论太阳病，头痛发热，汗出恶风，桂枝汤主之。3. 风热感冒，不怕冷喉咙痛黄痰，点赞收藏转发给家人，用医圣的智慧守护健康。